现场热闹的气氛围绕槟城慈济洗肾中心，一年一度的肾友家聚活动让护士、志工、肾友及家属都聚在一起。来向护士们鞠个躬。来到这边就感觉到你像是回到自己的 家，来跟人家 家人聊天四个小时，然后就回去。今年的家聚活动第一次设有奉茶环节，亲手奉上一杯热茶，还有拥抱，让亲子间更加贴近彼此的心。有的肾友家属未能参与，就由护士代为奉茶。有啊，子琼有拿茶，感觉怎样？感觉很舒服。Let's go, bingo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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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努力嘛！好努力嘛！感恩伊啦，因为nurse 有照顾到啦。Everyone very good, very good。志工和护士细心的照料和陪伴，以一家人的心来对待每一位肾友，让肾友感受到满满的爱和感动。一家人不分肤色种族，以一颗平等包容的心对待每一位肾友，让肾友也能感受到家人般的亲情和大爱。大爱新闻邓顺威、梁淑婷，马来西亚槟城采访报道。